有人打！妈呀！打！开车过来！开车过来给我！上车！哎呀，他妈上不了，卡了！来，他就在这树底下啊！哎，人头不是我的。谁呀？我扔的。这里就有个8B镜。哪里？我刚用掉。下枪！他妈的贼阴啊！他往那边放烟，让引导你们到那边去。他就躲在这里打药。哎，那边还有个车，后面有个车。啊？后面有个车。255方向。有人吗？有一个车在那里。他那个车不是说出来，在草地，280方向，冲过去。等一下，那边有空道去不去？一大被打死了，不划算。快，245方向。右边一点，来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车又动了，这个车动过了。哎，在地上！哎呦，人头都是你的啦，老牛！人头开车的。他前面有一台冲锋。什么情况？什么东西都不是我的。你没有开枪吗？走。我的枪有毒。还有空投掉哪里？没看，空投刚过来，这个飞机。这个让你看一下掉。我在看。哎，就在前面350。等一下，等它掉下来吧。往山上冲，他就在我们后面。我看山上有没有人。我觉得防空洞有吧。防空洞边上那个路边那里，255方向 W265。看到了。
AWM，你拿着，我掉。那我拿掉它。哎呀，他妈的，我摁错了。他妈的，我子弹拿不上。哎呦！怎么来的？山坡上面，干起来！哎呦！上车过来！我来了。车后面开的巨龙啊，直接把车的都绑上。小鸡，在你前面打他！救我！你又不打人，那你就救我。他妈的，我的脚全被他打爆了。我杀几家包了。你就好了，杀了这么多人，我才一个人头。他想打我，哎。走了，上车，别捡了，走。去杀下一波了，快点！啊，知道，我捡个子弹，没子弹。哇，他们有3个人，我以为有2个人呢。3个打3个了。应该在山坡那里。就在山坡上面。刚才这边打架来的。在草地。别管他，他要跑图。他妈的，还不是我的？什么情况？哎，他妈的，好可惜呀！啊靠！